大家好，我是快跑会吃，会吃是财富，吃好身体才健康。今天我来分享四川农村的一种特色美食，平时吃不到，只有在酒席上人多的时候，人人抢着吃。今天我准备用一个芋头，或者用土豆也可以。芋头洗干净之后去掉皮，今天只用半个芋头就够了，这半个芋头已经很多。然后将它切成小块。切好之后，将它装入一个碗中。今天的主角就是这个热的时候可以直接吃，非常好吃。但是冷却之后就不能这样吃了，因为冷却之后发硬。现在我要将它切成片。对了，如果不知道这个怎么做的，可以去看我前面的一个视频。在我们四川农村这个地方特色美食，城里面的人非常喜欢。每当做酒席的时候，都是蒸着吃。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待用。主要食材切好之后，现在来开始调味。食盐放少许，放入1勺豆瓣酱，再倒入一些食用油，放上姜末，放一点酱油，再放一点花椒油，放上一点味精，然后用筷子将它拌匀。拌匀之后可以尝一下有没有盐味，如果没有盐味的话，还可以加一点食用盐。芋头拌匀之后，将它装在一个大的碗中，将它整理平整，然后要放上农村的特色美食，将芋头的上面全部铺满，然后将它拿起来，放进开锅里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半小时以上，直到将芋头蒸熟。木耳要将里面的泥沙清洗干净。准备1颗青蒜苗，将蒜头拍破，然后切成段。另外准备一口炒锅，放入一点食用油，倒入木耳，让木耳炒熟。木耳炒熟后，放入青蒜苗，炒断生之后调味，放一点食盐。炒好之后，先起锅待用。现在开盖来看蒸熟了没有。差不多好了，芋头能插得下去，将它拿出来，将刚才炒好的木耳盖在上面，整理好之后就可以上桌了。亲爱的吃货朋友们，怎么样？要不要试一下？这个真的非常好吃，是我们四川很有特色的一道美食。迫不及待，我要想吃一片。这个吃起来有一点弹性，非常有筋道，也很香。拿近一点给大家看，怎么样？哇，真的好吃！我要再来试一下芋头。芋头非常粉面，而且也很入味。
喜欢吗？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请帮我点赞并关注我。快跑会带给大家更多有趣的美食视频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